印度的歌舞驰名全球，而现在为我们献上表演的正是来自印度的纳达奈表演学院和卡拉汉瑞提巴莱特舞蹈团。成立于2003年的纳达奈表演学院，以印度最古老的婆罗多舞展示着传统而真实的印度色彩。而卡拉汉瑞提巴莱特舞蹈团则为我们展示着同样原汁原味的丹迪亚民族舞蹈。表演者手持被称为丹迪亚的长棍，跟随着节奏围着圆圈踏步舞蹈，而绚丽多彩的服饰更体现了印度人民无限的创意和丰富的想象力。